哎，美女，你好，你在干嘛的？我徒步的呀。啊，徒步的。啊，我靠，你这拉着这啥呀？这是徒步车呀。啊，徒步车呀。你从哪里徒步过来？我以前是背包徒步的，然后这遇到一个徒步的大哥，他放弃了，回家了，把这个车子送给我了。啊，这车子别人送给你的呀？对呀，拉着的是个累赘。哇，你这车多重啊？看你拉的这么使这么大劲啊500-600斤。真的假的？500-600斤你拉得动？这还是个上坡。上坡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会让别人帮我推。啊，那你拉这个车的话，在西藏这边你不会缺氧吗？稍微会有一丢丢，但是没事，习惯了。啊，我是骑行的，我骑着自行车我都缺氧。啊，你平时是住在这个巷子里面吗？对呀，我给你看看吧。啊，可以啊，你这能放得了吗？这能放。啊，我给你拉一下，你给我看一下，我给你拉着，你走我后面这里，给我看一下，你是怎么住的？我住这里边，帅哥。哦，我这个看一下，哇，这还有床的。对。哦，可以呀。对呀，晚上住这里边安全一点吧。哦，确实，这住在这里面，这个大铁皮什么的，那也还可以哦。对，不像我们住帐篷这么大风，我的帐篷都那个搭不稳。我本来是想把这个卖掉，没人要，知道吧？哦，没有人要是吧？对。那这样吧，今晚的话，你住我帐篷，然后的话，我住你这个箱子里面，我帮你推一下。你说啥？我有帐篷，你可以住我帐篷里面，我住你这个箱子里面，咱们就是体验一下嘛，互换一下。你咋想那么好呀？我才刚拉了几天呀，这个车子啊，你住我的车里面。那这个大坡你拉不上来呀，我帮你拉一下，你就给我住一下，怎么了？女人的房间里面能让你住吗？你多大了今年？我今年30呀。你30，我00后，我住一下你的也不亏啊。那不行，不行的话你帮我推一下，这上面不是好心人送给我的熏肉，一会儿我给你煮点吃吧。这个肉算了吧，你这都发霉了，我不要。没有啊，就想住一下你这个铁皮箱子。这是腌肉，这没坏，人家好心人送给我的。不是路上捡的吧？不是的，我会捡吗？人家好心人给我的。那就换一下嘛，没事的。我还没有住过这个铁皮的那个房子呢。那不行，你住我脚后跟吧。住哪里啊？住我脚后跟。脚后跟啊？我们2个人住里面吗？对。可以啊。那你住我脚后跟的话，传出去不好听啊。这没事啊，这谁知道呢？不是，这孤男寡女的传出去不好捡对象了。我来318捡对象来。你捡对象啊？那不看你都晒得这么黑，你在外面能捡得到对象吗？能呀，我女人该有的气质都有呀。不是，我都不嫌弃你，你还嫌弃我呀？你捡我不也一样的吗？我没看上你啊，关键是。我这么年轻，我00后。我喜欢年纪大的，不喜欢年轻的。年轻的不好一点吗？年纪大的，人家心疼人，照顾人，人家就是不会动手打我。我这么年轻，我也打不过你啊，是不是？那不行，你太年轻了，弟弟，你跟我弟弟差不多大。那不行的话，你就是在我旁边搭个帐篷，互相有个照应。等到晚上了，天黑了，我去煮点饭，咱们大家一起吃的，反正你骑行也不容易嘛。你请客吗？对。啊，那可以啊。然后一会儿再去买点菜，但是你晚上可千万不要上我车里打扰我。啊，你这个车没有锁的吧？没有，外面有锁，里面没有锁。啊，行，那我就住你下面吧。对，搭帐篷搭在下面，咱俩互相照应一下，反正出门咱也都是有的。哎，好，可以。你从哪里过来的？我从河南徒步过来，然后到四川那边，一个大哥把这个车子送给我了，我现在推了有200多公里了。这个车子实在太沉了，你要不要把车子卖给你，帮你住吧？买1送1吗？这个车？这个车子1W。我买你这个车，你跟我走呗。那不行，我车都给你买了，你还徒步干嘛？那你跟我走不好吗？那不行，大哥，我骑行的，我给你买辆自行车，你跟我骑行就好了。那要不然这样子吧，你把我推上去，然后我知道前面3-4公里有一个露营地，然后咱俩都在那露营休息吧。啊，行，可以，那我们走吧，我给你拉上来。反正马上天快。哎，好，4点见啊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走。